今天吃这个手工发酵面。这是酱黄瓜，然后这是韭菜炒鸡蛋，还有米干菜炖肉。萝卜干，这些菜都是中午剩下的。我没舍得倒掉，然后就下了个面条，我感觉挺好吃的。这里面还有冬瓜，我用了个冬瓜汤，剩了点冬瓜汤，煮了碗面条。像大杂烩一样，但是真的好吃。有点烫，
今天吃毛血旺。今天吃串串。这是酸辣海藻丝。
今天吃螺蛳粉，配个大鸡腿。